女儿国庆结婚，女婿家给了28万8彩礼。我和丈夫商量后也决定给同样的嫁妆。可是婚礼当天，儿媳妇却当着接亲队伍愤怒地报警。她咆哮着，这些都是我们的钱，凭什么给王威？你们这就是抢劫！老太婆，你要是真敢给这个钱，我就马上和你儿子离婚。儿子也跟着他一起指责我。妈，我看你就是老糊涂了，拎不清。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要是给她这个钱，将来别想我给你养老。失望像洪水一样侵袭过来。我大声问女婿，每个月给你们5000生活费，帮你们还5000房贷，2套房子也给你们，你们2口子给我养老不？女婿立马跪在我面前，养，必须养。嘿，朋友，不管你现在是在挤地铁、等咖啡，还是刚放下手头的事想偷个闲，别着急划走。今天的一夜故事，刚好能填满你这几分钟的碎片时光。喜欢我的朋友，欢迎点击订阅分享。那我们故事开始。女儿的婚礼定在国庆，就是想趁大家都放假的时候热闹一些。可谁知道陈丹丹给我来了一出大戏。接亲队伍浩浩荡荡到了家门，女儿穿着绣和服正准备出门时，陈丹丹突然挡在大门前。她大声喊，亲戚朋友们都在，大家给我评评理，有谁家给嫁出去的女儿28万8嫁妆的道理？亲戚们面面相觑，不知道她在发什么疯。我连忙拉开她，大喜日子，你干什么啊？干什么？她冷笑一声，妈，你做事不公平，我就趁大家都在想，好好问你个清楚，凭什么给王威28万8？我忍住气告诉她，吴浩那边给了这么多彩礼，我们给这么多嫁妆也是应该的啊。亲戚们也听懂了意思，纷纷出来打圆场。是啊，丹丹，这彩礼人家给了这么多，你妈给同样的嫁妆也没问题啊。对的，现在有些家庭嫁妆还给翻倍呢。我女儿去年出嫁，我也是给了同样多的嫁妆，还多赔了1辆车。现在都是这样。丹丹，你作为大嫂应该还要添点嫁妆的，怎么还能计较你婆婆给的钱？亲戚的话让陈丹丹直接炸毛。你们放什么狗屁？我当年结婚怎么没这规矩？我妈怎么就只给了2床被子？凭什么到王威这里就要这么多钱？而且这些明明都是我和王远博的钱，老太婆凭什么私自做主？女婿那边接亲的队伍尴尬地站在门外，女儿红着眼眶求陈丹丹，大嫂，有什么事情过了今天再说好吗？今天是我的婚礼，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一天，求你了。陈丹丹丝毫不为所动，你不要求我，你自己识相一点，把那些钱留下，我马上就放你走。王威，你要明白，今天说好听点是送你出嫁，不好听的就是把你扫地出门。你哪里来的脸拿王家28万8的？他敢给你就真敢要。女儿急了，她妥协，那我拿18万8好不好？大嫂，我给你留10万，毕竟人家给我28万8，我1分不拿也没脸。我不行。话都没让她说完就被陈丹丹打断，嫁妆1分都不准带走。另外吴浩给的28万8彩礼，你也只能带走10万，其他的都必须给我留下。简直离谱。亲戚们更听不下去了，丹丹你要干嘛呀？那是人新郎那边给的彩礼，是给小家庭的启动资金，你怎么连这钱也惦记上了？就是啊，你手也伸得太长了吧？你只是大嫂，公公婆婆还在呢，怎么管那么宽？那是老人的钱，又没有拿你的，你简直离谱。所有人都在批评他。陈丹丹红了眼眶，她极力狡辩，你们胡说什么？那是2个老东西的钱吗？那是王家的钱，王家只有1个儿子，就是我老公，所以这些钱就都是我的钱。老公，你说是不是？
王远博掐灭了烟头。妈，丹丹说的也没错，王薇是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人家都是拼命把婆家的钱薅到娘家，你们这倒好，拼命把娘家的钱薅到婆家。王薇，你这算什么？抢钱魔！女儿眼泪刷刷的掉，吴浩一边给她擦眼泪，一边告诉王远博：大哥，这嫁妆我从来没有打算要，无论是嫁妆还是彩礼，都是微微的婚前财产，不经过她的同意，我不会动她一分。如果你们真的这么介意的话，那我们不要，一分都不要，好吧？今天是我们一辈子的婚礼，求大哥大嫂祝福。祝福个屁！陈丹丹突然一巴掌扇到吴浩脸上。我说了，嫁妆你们一分别想要，彩礼也要给我留下18万8，不然你们今天这个婚休想接得下去。吴浩脸上迅速起了红红的手掌印。大婚当天，女婿就被儿媳打了一个巴掌，这纯粹是打女婿家的脸。女儿也黑了脸，举起手就要给陈丹丹打回去。大嫂，你打他就是打我的脸。陈丹丹躲在王远博身后。老公，他打我，他一个小姑子敢打大嫂，你一定要给我做主。王远博抓住了女儿的手。王薇，你反天了是吧？居然敢打你大嫂，谁给你的胆子？女儿被他抓着手腕甩了一个趔趄，差点摔倒在地。我终于忍不下去了，直接一巴掌扇在王远博脸上，实在不够解气，我继续又扇了一个。他捂着脸不可置信地瞪着我。妈，你打我？你为什么打我？明明是……不等他说完，我又给他扇了一个上去。是什么事？王远博，今天是你妹妹的大喜日子，你们两口子不恭喜不祝福就算了，还在这里胡搅蛮缠，甚至还动手打人。这么多人在，你们不要脸我还要呢。你们想干嘛？你告诉我，想干嘛？陈丹丹从他身后钻了出来。老太婆，一切都是因为你拎不清，你出去打听打听，外面哪家不都是一切为了儿子，不都是全心全意给儿子搞钱？只有你不帮着儿子就算了，还一门心思把儿子的钱送给女儿。我真是没见过你这么傻逼的老东西。被儿媳妇指着鼻子骂，我气疯了。你没见过是吧？那今天我就让你好好见识一下。我死死盯着他的眼睛说，你是嫌弃28万8太多了是不是？那我给38万8呢？我给48万8呢？你觉得够不够？你……他鼻子都快气歪了。老太婆你敢？这些都是王家的钱，都是我们的钱，你没有资格动用一分。你要是敢把钱给王薇，我就马上跟你儿子离婚，我还要带走你孙子，我让你王家断子绝孙，简直可笑。他以为这能威胁我，我眼睛都没眨一下。你试一试啊，最好你把王远博也带走，我刚好把家里所有钱都给薇薇，包括我的2套房，你要不要试一试？你……他气得快要疯掉，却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只能不停捶打王远博。你说话啊，你这傻逼，就这么眼睁睁看着我们的钱送给别人。王远博，我怎么嫁了你这么个窝囊废？离婚，老子要和你离婚。一听离婚，王远博也急了，他转身拉我，妈，我是你儿子，你将来养老只能靠我，你今天要是非要把这些钱给王薇，那我就给你明说，以后休想我给你养老，你死了长躯了我都不会来看你一眼。哥，女儿听不下去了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我怎么了？又没有让女儿把话说完。王远博气冲冲地指着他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这件事就是你贪心引起的，你要是不要这个钱，你大嫂会不开心吗？她会闹这一出吗？你现在知道该怎么做了。亲家那边打来电话，问新娘怎么还没到。女婿那边接亲队伍里的长辈拉着女婿说，
算了，这个嫁妆就不要了，人过去就行。大喜日子，别因为钱闹不愉快。女婿答应了，女儿虽然不甘心，但是也委屈地点了头。没想到陈丹丹还得寸进尺，她拿来一张白纸和一支笔，大家都在。王威，你给我立个字据，今天过后，你跟王家毫无关系，以后王家的一分钱你也别想要。写好签字我就放你走，不然你这个婚永远别想结。他太过分了，我揉碎他的纸。陈丹丹，你不要得寸进尺，你可以做王远博的主，但是你做不了我和你公公的主。我问你，你说微微今后跟这个家永远没关系，那是不是代表她以后也不用给我们养老？我们的一切责任都在你们两口子身上，凭什么？他大喊，养老是儿女共同的责任，他凭什么不负责？而且现在时代变了，你出去看一看，现在养老的都是女儿，谁家还趴在儿子身上吸血？我就知道，给他再多的钱他也是个白眼狼。想到这里，我直接拿了另外一张白纸。他会写，我也会写。我当着所有亲戚的面立下遗嘱，我告诉大家，你们大家给我做个证，我王英华以后的所有财产全部给我女儿，存款和房子全部给她，同时我也不需要王远博两口子给我养老。我说完这句话，看向了女婿吴浩，你们结婚后我每个月给你们5000生活费，再帮你们还5000房贷，我们两口子死后价值600万的2套房子也让你们继承，你愿不愿意给我们养老？吴浩立马跪在我面前，妈，现在就接您去我们家。我点了头，写了字签了名。我递给陈丹丹，看清楚了，现在不是28万8，也不是38万8，是我所有的钱全是微微的了。他疯了，真的疯了，扑过来就要打我。你去死，老太婆，你这魔偏心，怎么不去死？我不会承认这个遗嘱的，永远不会承认。他承不承认没关系，只要我承认就行，只要法律承认就行。不想继续跟他纠缠，我让女儿和女婿赶紧走，亲家那边等急了。没想到陈丹丹还不死心，她直接撕了婚车上的花，一屁股坐在了婚车上，并且举着电话报警，远景同志，这里有人抢劫，你们快点来啊！亲戚们全部都在劝他，丹丹你太过分了，人家大喜日子，你这样闹，以后还怎么相处？是啊，你这大嫂当的也是离谱，不过最离谱的还是远博，你怎么能让你老婆这么胡闹呢？多丢你妈的人！对呀，远博，赶紧劝劝你老婆吧，你妈对你们够好了，人要知足。王远博终于低下了头，他伸手去拉陈丹丹，却被他一脚差点踢翻。你这个傻逼，人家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他哪里好了？偏心都偏到太平洋了，我就没见过一门心思只为女儿着想的老东西。一口一个老东西，听得我心里烦躁。我直接抓着他的脚，把他从婚车上拖了下来。我偏心是吗？那正好今天所有亲戚都在，我就让大家来评价一下我到底偏不偏心。你结婚我给了38万8彩礼，你家全部收下1分钱不带回，嫁妆更是没有1分被子都不见一床。你们的房子首付80万是我付的，婚后我每个月给你们补贴5000生活费，还帮你们还每个月5000的房贷。你怀孕后生活费涨到8000，月子中心5万，月嫂2万，你自己算算，这几年我给你们一共花了多少钱？现在只不过给我女儿28万8嫁妆而已，你就这么发疯？我就让大家评评理，我的心到底偏给了谁？所有人都在批评陈丹丹。刚来的远景同志听后也是一脸无语，但是陈丹丹却理直气壮。我嫁给你儿子，这些就是你应该给我花的，而且你只算给我花的钱，你怎么没算给王威花了多少？
大学4年，每个月2000的生活费，隔三差五还带他出去旅游。这些不是钱，他用的化妆品，他买那么多贵衣服，这些又不是钱。老东西，这些你怎么不算？果然儿媳还是比不过女儿是吧？我用你1分钱都记得清清楚楚，你女儿的呢？我真的气笑了。她是我女儿，难道这些不该我花？当然不该。她是你女儿没错，但是她满18就成年了，她不应该朝家里要1分钱。我当年满18，家里就没有再给过我1分，全是我自己打工赚钱。我能，王薇为什么不能？她已经完全不讲道理了。我也知道再没有跟她沟通的必要，我直接拦着她，告诉女儿，你们先走，这里不用管。陈丹丹像疯狗一样大叫，不准走！王薇，你不准走！今天这事不说清楚，你不能走！亲戚们都跟我一起拦着她。女儿的婚车终于开了出去，陈丹丹红着眼睛，恨不得吃了我。你会后悔的，老太婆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说完这句话，她突然伸手朝自己的肚子捶了上去。老东西，我要打死你孙子！我要让你后悔一辈子！我现在才知道，她又怀孕了。王远博连忙拉住她的手，老婆，你别冲动，别冲动啊！她不听，疯狂捶着肚子，眼睛通红地盯着我。老太婆，我今天就让你见到你大孙子的血，我让你悔不当初。他真的狠啊，孩子真没了。在他一拳一拳之下，孩子没了。医院里，王远博一直埋怨我，妈，你为什么要逼他？为什么？我一肚子气，我哪里逼他了？他自己疯了一样捶自己的肚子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王远博懊恼地抱着头，他只是心里不平衡。其实他平时也不是这样的，他就是觉得自己娘家没有给他1分钱。为什么同样是女儿，微微可以得到这么多？妈，他也是个可怜人，你就理解一下他吧。我不能理解他，也不能理解王远博。他可怜不是我造成的，我没有苛待过他，他娘家人看不起他，对他不好，他不能要求我也这样对我的女儿，简直是无理取闹。我问王远博，你说他可怜，那我呢？你们2口子一起逼我，怎么没想过我可怜？我没办法啊，她是我老婆，我要是不向着她，她就跟我离婚。妈，你想看着我们妻离子散吗？简直歪理。我不想多说，医生说没有危险之后，我出了医院。今天闹这么一出，我得去跟亲家那边解释一下，不然太失礼了。亲家倒是很通情达理，亲家母说，你们心意到了就行，这嫁妆你给不给都没关系，反正都是微微的钱，有事锦上添花，没有这笔钱我们也不会让她过苦日子。我当着亲家母的面把28万8转给了女儿。我虽然不是大富大贵之家，但是也不会让女儿受委屈，这是我给她的底气。女儿这边安顿好之后，我回了家，谁知道本该在医院的陈丹丹已经坐在了沙发上，她身边还围着她所有的娘家人，他们都满怀敌意地看着我。亲家母刘春兰第一个发飙，王英华，谁让你欺负我女儿的？你害死我外孙，害我女儿受这么大的罪，这件事情怎么处理？我一肚子无语，但是出于礼貌，我还是尽量解释。亲家，你听我说，这件事情不是我的错，孩子也不是我打掉的，是丹丹她自己。你什么意思？是说我女儿自己打掉自己的孩子吗？刘春兰打断了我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我们都是当妈的，你这话说出来谁相信？王英华，你太过分了，欺负一个孕妇算什么本事？有本事来找我，来，你来啊！我不想说话了，我也根本不想和他们这一家人接触。
当初王远博结婚的时候谈彩礼就谈了好久，周围都是8、18、8的时候，刘春兰开口就是68、8万，谈了好久，最后才谈成38、8，他还一分嫁妆都没有，甚至他们婚后我才知道，陈丹丹一分彩礼都没能带回来，全部给了刘春兰。这些我都不计较，毕竟这都是陈丹丹的钱，她心甘情愿留在娘家，我能说什么？为了减轻他们两口子的负担，所以陈丹丹开口找我要生活费的时候，我半句话都没有推脱。每个月5000分不少，怀孕后又升级到了8000，这些我都没时磨话说。陈丹丹有句话说对了，哪个做父母的不是想尽办法托举自己的孩子？可是尽管我已经做到这个地步了，陈丹丹她还是不满意，她还得寸进尺。现在看我一直不说话，陈丹丹的黄毛弟弟突然一巴掌拍在茶几上，欺负我姐的时候我看你挺能的，怎么现在不说话了？老太婆，别装聋作哑，想要蒙混过去，没门儿。对，刘春兰跟着附和，今天我们全家人都来了，就是要找你要个说法。我没看他们，只是抬头看了王远博一眼。你怎么说？他支支吾吾半天，最后叹了口气，妈，你听听他们怎么说吧。我深深吸了一口气，果然，娶了媳妇忘了娘。王远博，他已经不是我儿子了。我问刘春兰，你想要什么说法？他看了看陈丹丹，突兀地挤出2滴眼泪。我女儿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肯定不能随随便便就过去。我听说你给了王威28万8，我们不贪心，你也要补偿我女儿这么多，另外还要赔偿她失去孩子的痛苦。这样吧，你也别给什么钱了，直接过户一套房子给她就行。有了房子，她心情肯定会好起来的。我真的很想笑，谁要是莫名其妙给我一套房子，我心情也会好的。见我不说话，刘春兰提高了音量，你不说话是什么意思？还不想给吗？王英华，我女儿都嫁给王远博这么多年了，你还一直防着她，有意思吗？你有把她当做一家人吗？真是好笑。我立马问他，给钱给房子就是一家人了，不给钱不给房就不是一家人了。那亲家母，我问问你，你给他了他几套房啊？他立马回答，我为什么要给他房？我又不是他婆婆，你们不是一家人吗？你连套房都不舍得给他，算什么一家人？刘春兰这才反应过来上了我的套，她黑了脸，我不管你那么多，反正你害死了我外孙子，你就必须补偿。我补个屁！我直接打开大门，这是我家，我不欢迎你们，你们可以走了。当然没人走，那黄毛弟弟反而脱了鞋，直接往我沙发上一躺。姐，要不你就要这套房子吧，又大地段又好，附近还有小学中学。好，这套很好。刘春兰也很是满意。是啊，这套我一早就看中了，我问过的，3万1平米，价值300多万呢。丹丹，咱就要这套哈。我扭头看向陈丹丹，她一直蜷缩在沙发上，一声莫出，脸色苍白，还有冷汗滴在额头。我不明白她为什么刚流产就非要回来找我麻烦，难道为了钱连自己的身体都不顾了吗？见她莫说话，黄毛一脚给她踢了上去。跟你说话呢，你表个态啊！陈丹丹捂着肚子痛苦地点了头。行，那就要这套吧。简直无语至极。我的房子，他们就这么轻飘飘地决定给陈丹丹。我知道跟他们讲道理是没有用的了，于是我直接回房关上了门，然后打了110。我不和他们起冲突，远景同志自然会帮我弄走他们。报完警，我又打开手机监控，客厅里所有人都在我的眼皮子底下。
刘春兰很高兴地在客厅里到处打量。这房子吧，我第一次来就看上了。单单不是我说你，嫁到王家都这么多年了，还没本事把房子搞到手。这次要不是我给你出主意弄掉孩子，你还傻不拉几的眼睁睁看着财产被那个王威骗走吧。我给你说，要想达到目的，就必须对自己狠一点。陈丹丹脸色依旧苍白，王远博眼神复杂地看着陈丹丹。所以你是听了你妈的话，故意闹这么一出？你打掉我们的孩子，也是因为听了她的话？陈丹丹低着头，一言不发。刘春兰还不高兴了，她转头指责王远博：“你指责我女儿做什么？说到底还不是因为你没用。你要是自己能干，能赚到车赚到房，我们还用求你妈吗？你就是个窝囊废，自己赚不到，你妈的房子也拿不到。我单单也是没了办法。俗话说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他也是为了房子，你有什么资格说他？”王远博失望地看着陈丹丹。所以你为了他们连自己的身体也不顾，连自己的孩子也不要。陈丹丹，本来我还一直心疼你，可你自己都不心疼自己，自己都作践自己，我还能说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房子是我妈的，她绝对不会给你弟弟的，绝对不会。我总算明白了，怪不得全家人都来给我施压。原来这房子不是给陈丹丹的呀，原来是给他弟弟准备结婚用的啊。真是会打算盘，都打到我头上了。我不会惯着他们，远景同志更加不会惯着他们。远景同志让他们走的时候，他们都不服气。这是我女儿的房子，我凭什么不能来这里？你们凭什么赶我走？远景同志才不管这些，3下5除2把他们全部赶了出去。刘春兰站在门口像泼妇一样骂我：“狗东西守财奴，黄土都埋脖子上了，你还守着这些钱、这些房子做什么？现在你不讨好我女儿，将来长区都没人给你收尸，到阴曹地府人家都有儿女烧钱，你就天天等着当乞丐吧，死贱人！”黄毛一直扯着陈丹丹的衣服：“姐，你必须给我做主啊！这房子我看上了，我就要这套。刚刚我都把视频给女朋友看了，她也很喜欢，还说就要这套房子结婚。你不给我这套房子，我女朋友跑了就找你算账。”陈丹丹的脸更白了，远远看去好像死人一样，没有一点血色。她虚弱地看着我：“妈，房子就给我吧，我求求你了。”她突然卑微的态度让我很不适应。白天不是很嚣张的吗？怎么突然变成了这样？王远博心疼得要死，跟着他求我：“妈，你就把房子给他吧，你没看到他都虚弱成什么样子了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他自己亲妈都不在乎他，你找我，简直不知所谓。”王远博，我看你也疯了。刚准备关上房门，陈丹丹突然倒了下去，外面一团乱。王远博要马上送陈丹丹去医院，可是刘春兰却拦着不让他们走。他对王远博说：“你妈今天不答应把房子过户，我就不准你送陈丹丹去医院，我就让她死在这里。你记住，是你妈害死的她，就是你妈。”王远博急得流了泪，他把陈丹丹放在身边，扑通一声跪在刘春兰面前：“妈，你放过丹丹吧，这些年你们把她当作印钞机一样折磨她，她累了，她真的累了。你们要房子是吗？把我们那套给你们行不行？都是房子，我那套也没住几年，给你们行不行？就不要再找她了，永远别找她。”我惊讶王远博居然能妥协到这个地步，他真的是爱惨了陈丹丹。但是我更加惊讶刘春兰居然全看不上他的房子。你那套我没看上，地段没有这边好，而且你们的房子早晚也是我们的，我现在就要这套，你看着办，是要陈丹丹的命还是要房子？赶紧选。
王远博急得满头大汗，他又准备给我下跪时，我转身进厨房拿了一把刀，我对着刘春兰和黄毛乱砍，滚不滚？再不滚，信不信我直接砍死你们？王远博终于有机会抱着陈丹丹去了医院，我把家里的监控全部保存，又换了门锁密码，我要保证王远博和陈丹丹都不能进来。2天没有事情发生，第3天女儿回门的时候，陈丹丹居然又出现了。当然和她一起的还有刘春兰和她那个黄毛弟弟。不出所料，依然还是要我房子。我告诉陈丹丹，那天的遗嘱你看清楚了，我的2套房子都只能是微微的，我连王远博都不会给，更何况是你弟弟，你简直想得太多。陈丹丹摇摇欲坠，一副随时都要死的样子。刘春兰继续威胁我，老贱人，我女儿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没完。她话音刚落，王远博红着眼睛把一张纸砸到他脸上，他还要有个什么3长2短？他这辈子都不能生育了，还要他怎么3长2短？什么？陈丹丹慌忙抢过那张纸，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只不过是1次流产而已，怎么就不能生育了呢？你骗我的对不对？远博，你骗我的对不对？王渊博抱着他摇摇欲坠的身体，我骗你做什么？丹丹，你别作践自己了。就算你把钱给他们，把房子给他们，甚至把你的命给他们，他们都不会放过你的。你清醒一点好不好？他们根本不爱你。不！陈丹丹大声喊着，他们是我爸妈，是我弟弟，怎么可能不爱我？他们只是条件不好，他们只是没有多余的钱给我，他们是爱我的，真的很爱我的。王远博气得深呼吸了好几口气。他们怎么爱你了？从你15岁就开始勤工俭学给家里挣钱，考上大学不让你上，让你出去打工，甚至打工的钱每个月只给你留100块，其他全部给了上大专的弟弟。你弟弟一辆摩托车30万，你买辆自行车都舍不得花钱，彩礼38万8全部留给你弟弟。结果呢？1个月就被他输了个精光。我们结婚这么多年，你每个月的工资全部给他们，我们的生活全靠妈接济。你从怀孕到孩子这么大，他们给过你1分钱吗？给孩子买过一样东西吗？甚至还恶毒地撺掇你打掉自己的孩子来要挟我妈给房子。陈丹丹，你还不醒悟？你还要被他们破到什么时候？不！陈丹丹身体摇晃着，不是这样的，真的不是这样的。我们家条件一直不好，所以他们没有钱给我，他们需要我去赚钱。他们给弟弟钱是因为弟弟是男生，他要给我们家传宗接代，应该给他钱的，这是传统。不给我钱也是传统，我不怪他们，真的。他彻底没救了，他已经彻底被他们破了。王远博也终于生气了，他丢下一句狠话，要我和儿子还是要你娘家那些人，你自己选。陈丹丹踉跄一下，差点摔到地上，她眼泪刷刷的掉，老公你不要我了，你不能不要我啊。王远博冷淡地说，那你和娘家断了，我就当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。陈丹丹犹豫不定，刘春兰却突然一个巴掌扇在她脸上，你还犹豫？陈丹丹，他在威胁你和我们断绝关系，你他妈居然还犹豫？你还是不是我女儿？你还是不是我们陈家人？你简直让我失望。陈丹丹看看王远博，又看看他妈，最后他蹲在地上哭泣，不要逼我，你们都不要逼我。可刘春兰就要逼他，我要你现在马上跟王远博离婚，带走他儿子，分走他房子。既然这个老不死的死都不把房子给我们，那就拿你们那一套吧，反正能住就行。王远博不同意，他反悔了，他丢下陈丹丹转身就走。陈丹丹回过神来，连忙去拉他，老公，我想好了，我们不要你妈的房子，就把我们那套给弟弟结婚吧。
我们出去租一套就行，只要我们一家人在一起，怎么样都可以。王远博停下来问他，钱呢？谁出？你妈啊。陈丹丹理所当然，当然是你妈出。以前不一直是她给钱我们花的吗？刘春兰也说道。丹丹说的没错，你们那套房还在还贷款，我本来还看不上。这样吧，你们让老东西给我立个字据，保证以后每个月准时还款，不然我就立马来收他这套房子。简直太好笑了，我真的以为他们全家都是神经病。我是个木偶吗？我什么都让他们提着走吗？我就那魔剑吗？上赶着给他们一家花钱。我告诉陈丹丹，我不但不会给你们租房子，还不会再给你们出每个月5000的生活费和房贷。那天我说得清清楚楚，我不会再给你们小家补贴1分钱。至于之前花出去的钱，还有那80万的首付，就送你们了，不要你们悬。不行，陈丹丹立马反对，你不给我们补贴，我们怎么过日子？我们的钱根本不够花。我直勾勾地看着他，你当然不够，因为你的钱都给了娘家，但是不给娘家呢，你们俩的钱绰绰有余。陈丹丹，你自己好好想想，你有家有孩子了，你以后也会这么吸你孩子的血吗？你会吗？他愣了，愣了好久好久，他慢慢把手放在肚子上，终于放声大哭起来，哭他未出生甚至未成型的孩子，还是哭他自己？我不知道。刘春兰生气了，哭哭哭，你哭丧啊？现在是你哭的时候吗？现在是帮你弟弟要钱的时候，人家女方都说了，要求不高，1套房子就行，别磨叽了，赶紧去给房子过户。陈丹丹没动，依然大哭。黄毛不爽了，一脚踢在他背上，你有病啊，要你1套房子而已，跟要你命一样。陈丹丹，我是你弟，这些都是你应该给我的。王远博伸手就要朝黄毛打去，可是陈丹丹先一步扇了黄毛一巴掌。黄毛瞪大眼睛，不敢相信，你打我？陈丹丹，你居然打我？我是你弟弟。他咆哮着去拉刘春兰。妈！陈丹丹他疯了，他居然还敢打我。刘春兰二话不说又扇了陈丹丹一巴掌，他还准备扇第2个时，陈丹丹跟疯了一样抓着他的头发左右扇了上去，不知道扇了多久，不知道扇了多少下，直到刘春兰嘴角出血才被黄毛拉开。刘春兰大叫，你疯了啊？陈丹丹，我是你妈，就是因为你是我妈。陈丹丹崩溃了，你为什么是我妈？我以前以为全世界的妈都是一样的，我以为全世界的女儿也都是一样的，我们一切都要让着弟弟，让着哥哥，我们的钱都要给父母给兄弟，我们不能有自己的人生，我们生来就是为了娘家。可是后来我发现不是啊，不是这样的。我看王威才知道，原来女儿也可以跟儿子一样享受妈妈的爱，原来女儿也可以继承家产，女儿甚至可以比儿子得到更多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和别的女儿不同？妈，你告诉我为什么？刘春兰一点也不内疚，女儿本来就是赔钱货，你还想跟我儿子比？你做梦！陈丹丹疯了，听到刘春兰的话后更加疯了，她抬腿就往天台上跑。王远博吓坏了，连忙追上去，老婆你不要糊涂，你还有我还有儿子，只要你清醒过来，我们还有好日子。陈丹丹听不到，她站在栏杆边缘，风吹起她的头发，我看到那张苍白又绝望的脸。她对我说，妈，孩子就交给你了。我不同意，他是你的儿子又不是我儿子，不要把这个责任推给我，你自己去教，我自己儿子都没教好，我管不了你儿子。他扯起一抹苦笑，转头看刘春兰，妈，我也拜托你了。刘春兰眼底闪着恶毒的光，想威胁我。
陈丹丹，你脑子是不是有病？你好好想想，王远博那么听你的话，你8辈子福气才修来这么一个男人。我告诉你，不能死，你死了谁管我们？谁？陈丹丹没再看他，只是朝黄毛招手。弟弟你来，我给你看我手机的密码，支付宝里还有10几万，我都转给你。黄毛兴奋地跑过去，可是下一秒，陈丹丹直接抓住他的胳膊一起跳了下去。38楼，陈丹丹一个字都没有留下，毫不犹豫跳了下去。当然，他还带走了黄毛。刘春兰趴在栏杆上，伸着手歇斯底里大叫：儿子，我的儿子！风吹走了他的呼喊，他儿子永远回不来了，他的女儿也回不来了，只是他心里只有儿子，到死都只有儿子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不妨把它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一份小温暖变成2份、3份。下一期一夜故事，我们还会带来新的一夜惊喜，可能是关于梦想，关于陪伴，也可能是关于不期而遇的感动。记得准时来赴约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